身上又多了一条龙。这是第九条龙，也是最后一条龙。这条龙叫鲜血，也叫仇恨。这个世道本来就是流不尽的血，报不完的仇。少废话，来吧。训练大人，你可要为我们撑腰啊！那个外乡人，高头大马，从星云酒家出来就把横流撞翻在地上，横流和他理论，反被他一拳撂翻。你是没看见的，砂锅大的拳头，横流在地上至少打了三个啊，不，五个滚。是大官，你别不信。少爷，可找到你了，快跟我回去吧。老爷怕是熬不过今儿晚上了，这回可是真的不行了。福伯，哪回不是真的？上回是装腿摔了，这回更过分。我知道爹是担心我，但我这几天没回庄是真有任务。你先回去啊，跟我爹说一声，完事我就回去啊。不，少爷。福伯，再不让开，我可要治你一个妨碍公务的罪责了。哎，福伯，凭我七个师傅传授我的功夫，收拾那个贼子也就一盏茶的功夫。我先走。少爷，撞了人还想跑？让开！我打不过你，自有史大官来收拾你。让开！哎呦！家村巡检，史进。史大官，你可来了，就是这凶神把我撞伤了，还要打我呢。哎，你看这，胡说。没撞到他。你还说没撞到？你看看，大家看看，你要怎么样？那你得看他。史大官，治这伤至少得一个月时间。至少得五两。还有。行了，最多十两，不能再加了。放过这小子了。你得让我起来吧。
难道兵器都不要了吗？先存在你这儿，我会亲自来取的。优胆，优胆你就来。别喊了，小心再把血喊出来。史大官，怎敢让您破费？这钱只是替那恶人暂先垫付。他日，他若敢来取他的兵器的话，这钱我定会向他讨要。谢谢史大官，谢谢史大官。走走。十两，有点过了吧？可别过意不去。史家村谁没合过史进的钱？白捡的钱，谁不要？走走走！我史进身为巡检，今天就把话放在这儿。只要有我史进在的一天，我们史家村的人就不会受人欺负。福伯，我打翻恶棍的一幕你可看清了？刚才这事啊，你得要向我爹好好说说。是，让他知道他儿子我呀，在外头是如何行侠仗义的，知道了吗？是，快！福伯，一样都不能落下啊！是，少爷，快去看老爷吧。老爷他没等您回来，他就走了。爹，老爷，少爷回来了。我回来了，醒醒啊，醒醒啊！爹，您醒醒！少爷，我给你带回来了。福伯，你把我刚才发生的事告诉我爹，他听了高兴，兴许就能醒过来。少爷，老爷他真的走了。你告诉我，我是怎么赶走恶霸，又是怎么保护我们史家村的？你快告诉他，福伯。少爷，你快说呀！华阴县又走了一位好人呐。石进，以后你的差事
就交给他人来做。这段时间你就待在家中为史太公守孝，你看如何？为村子处理是家父生前所愿，所以我想继续担任巡检。能够守护史家村，就是尽家父最好的孝道。也好，既然是太公的遗愿，那就随你吧。那我告辞了。侯大人，就凭沈深那个傻头傻脑的样，还想继续做他的巡检？之前那些被他打伤的人，哪个不是他爹求着胡大人您帮他摆平的？他是不知道，他爹为了能让他谋个差事，在衙门里使了多少银子，他还真以为能保村子太平啊，笑话。哎呀，史太公也不容易啊。怪，大家为何要约在这里？约远了，怕你在路上费力气，我们以逸待劳，是对你不公平。你倒想得挺周到。放心，这里我已经包了，就是为了今日和你打个痛快。史进，今天我大哥朱武、三弟杨春都在，你少得意忘形。哼，手下败将，没有与我说话的资格。你，二弟，打之前，我得问问，为何史家兄弟始终惦记着那十两银子？那十两，关乎的是杭六对我史进的信任。好一个仗义疏财、诚信诚义之人！好，十两就在这儿，能不能拿到，就看你的造化了。钱只是一个噱头，重要的是有价可打。好。
喝酒，喝酒，喝。来，吃吃吃吃吃吃吃。行。哎呦，帅，帅，别打了，走吧，少爷。让开，少爷，再来。少爷，我们回去吧，回去吧，少爷。回去？不可能。你们走吧，别再和我家少爷纠缠了，求求你们了。老人家，请起。你这为何穿着丧服啊？老朽是为我们家老爷守孝，我家老爷刚刚病逝，所以少爷。父母，无需多嘴。原来如此，我等也不是蛮横无理之人。大哥二哥，我们走。嗯，慢，别走。今日就到此为止，你若要再战，我们可另约他日，不知兄弟意下如何？哎，好，他日再约，他日再约。不行，我还要打，现在就打。此刻你正为父亲守孝，与你打架已是有失礼节，今日能赢你更是胜之不武。这样吧，十日之后再来与我打个痛快，地点我会通知你。时日太长，我等不了。回去至少得歇息几日吧，我若歇息不好，你打赢了我又有何意思？好，十日之后你我再战。福伯，走。少爷，这位是兄弟爱武成痴，有点意思。没嫌祖这么多，滚！就是，滚！大官，我刚从赌场里出来，赌了三天三夜，你看我这两眼发黑，也没吃上饭。外头都说史大官乐善好施，今儿啊，小弟我就不客气了。滚！哎呦，史大官，平日你不是这样。没酒了，你要不介意，叫小二再上一壶。你陪我酒来，石大官，老子今天运气不好，输了点钱，本来想陪你吃顿饭，你不肯也就罢了，怎么还想打我？你今日输的是钱，我输的是脸面。远点。脸面？脸面值几个钱？我的脸面比你的命值钱。哎呀，石剑，你打我啊！我李金烂命一条，我今天赖上你了。松手。我不松。石大官打人了，石大官打人了，你得赔我医药费。那不用多，就十两就够，要不然我可就带你去见胡大人了。你知道你们村李三儿他的腿是怎么折的吗？
打归打，可别扫了我饮酒的雅兴。喝着烈等的酒，也配跟我使劲说三道四？心服口服，敢问英雄高姓大名？我乃一介武夫，姓甚名谁并不重要，这世间只有英雄才有名字。好，小二，上酒。好嘞，上最好的酒。今日我要与这位英雄一醉方休。客官您稍等。哭哭哭，整天就知道哭，惹得老子一身霉运。哥哥在外头玩了三天三夜，妹妹被人欺负了也不管吗？谁敢欺负我李吉的妹妹？那男人他跑了。谁？谁跑了？就是那个王五，跟我好了半年，前日我去了邻村找他，他居然丢下我就跑了。你，哎呀，本想你留的清白之身嫁个好人家，结果你让那个畜生给你糟蹋了，你让哥哥上哪去跟你说媒去啊？你，哎呀，大凡，要拜师傅了。是啊。
这条路，才配得上我的新师傅。来吧。你的可是第八条龙了。你可不知道，我这个师傅可以打败我前七个师傅。确定没看错，这个人可是我的属下，华阴县巡检史进，也是史家村大善人史太公的爱子，岂能做出伤风败俗之事？是他，我妹妹说的就是他。大人，你看，大人找到了。少爷，他们冲进你的房间就搜老。史进，你太令我失望了。来人，在将史进拿下。是。胡大人，要拿我，总该给我个说法吧。李琦，大人，小明一告史进酒后伤人，二告史进酒后乱性，侮辱家妹。你胡说。史进，这块布料是李吉之妹李茉莉从贼子身上扯下的，和你这件衣服上破烂的一块完全吻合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哎呀啊！大人，这块破布是我和那泼皮在那酒馆厮打时，他从我身上扯下的。至于那什么李茉莉，我根本就不认识他。谁能证明？我能证明。师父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现在是进儿的师父。李吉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大人，我当时确实被史进所伤，后来我就昏了过去。醒来以后，我看见我妹妹在哭，我妹妹就说被史进侮辱了。大人，小的确实被史进所伤，你看，你看，请大人给小的做主啊！这些可够你买药的。够！李吉，大人，我当时被史进打糊涂了，兴许是家妹看错了，容我回家再问个清楚，问个清楚。李吉，大人，我这徒儿树大招风，难免被别人误会。记得你在太公灵位前说过的话，不要惹是生非。胡大人，这史进聚集庄客，整天舞刀弄剑的，为何不就此把他革职了？哼，
迟早的事。对了，今天我们在街上的暗哨发现了少华山的人。在哪看到的？人呢？对方很警觉，跟到一半就被甩了。少华山才是我们的心腹大患，最近盯紧些，有消息立刻告知。是。走。刚才的每一式刀法都是那天你与对手交战的重现，我按照你说的，在使出对方击败你的那式刀法之后，你虽然挡住了，可是后面那一招我禁不住就使了出来。这一招才是致命的，你真想赢他们？史进的眼里没有输子，想赢也不是没有办法。在他使出那一式刀法前，击败他。撤！撤！这地方不错，确实是个比武的好地方。能请史家兄弟前来切磋武艺，岂能草率？没想到这小子他还真敢来啊。哼，就怕今日你们输了，以后路过此地都会想起我来，这可不好吧。你的气焰倒是长了不少，就不知道这功夫啊。主多废话。真的，哼，不是说好了点到为止吗？原来史兄弟不是为了切磋，而是搏命的。之前与你交手让我明白了一个道理，切磋是见不到真功夫的，不拿命相搏，谁也不知道自己有多大的本事。对，这话也道出了我的想法，既然是兄弟要来真的，那我就奉陪了。为师自创的心法，在短时间内击打这几处大穴，可在一炷香之内激发体内的元气，让功力大增。潭中、巨阙、气海、关元，
来来来，好酒啊！痛快，痛快！没想到你们是少华山的人。本来有意隐瞒，不过既然难得这么痛快，若再不以真实身份说与兄弟知晓，就是对不住兄弟。却不知兄弟可愿结交我等贼子啊？只要打得痛快，管你们是什么人呢？好，这么说我就放心了。来，大哥，干！来，干！来。既然如此，兄弟切记，切莫泄露与我等交往的事情，以免受到牵连。嗨，我只管找你打架就对了。我想找你打，就上少华山找你。你若想找我打呀，尽可来史家庄找我。好，你把我要说的话也抢了啊！来，喝酒，来来来，喝酒，来干！你有什么事儿？楼上和史公子一起的，经常来吗？哎，最近来了几次，他们出手大方，今天又把整个二楼包下来了。嗯，以后他们来记得向我汇报，听到吗？哎，是是是是。你慢走。没钱还想买药？滚滚滚！我有力气，我可以帮你们干活。滚滚滚！没钱买什么药？走走走。他真的快不行了，走吧，走吧，拜托了，拜托了，我可以帮你们干活。没钱来这儿找什么乱？拜托，赶紧走，拜托了。姐，娘，娘。算了，生死有命。娘，您放心。我一定想办法，您放心啊。哎，伙计，药是史大官，他们要什么药，全都给我拿来，钱都记我账上。好，好，好，我这就去办。我丹明也有个镜子。刚才老太太呼喊，让我想起了我爹爹。他也是这么喊我的。啊，在下史进。啊，刘进，也算是缘分。你要是有力气的话，就替我装着做工吧。你娘的药包在我身上。谢大官人。哎，对，那儿膝下有黄金。走吧，哎，客官，您的药您拿好了。走了啊，走啊！等等，我来，我来。这史兄弟真是孩子脾性啊！我们频繁下山，只怕会引起官府的注意，还得小心为妙。我喜欢史兄弟，和大哥你想的一样，想交他这个朋友，更想赚他上山，所以这架还是要打的。到了。娘。儿啊，这是到哪儿了？这是史家庄，以后啊你们就把这儿当自己家吧。福伯，福伯，来客了。乡亲们，今天这事大了，他要不给我个说法，我是绝对不会善罢甘休的。李吉，上次你在我这儿骗到的钱已经够治你100次的伤了，这次你休想再骗我钱。史进，今天这事儿可不是花钱就能摆平的。史进，你玩了我家妹妹，本来花点钱可以打发我，对吧？你是史大官嘛，财大势大，我原想拿了你史大官的钱，把我这个赔钱货的妹妹给嫁了，
可谁曾想，人家退货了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滚！我可不想知道。你想干什么？你要打人是吗？大家快看呐，他要杀人灭口了！史大官要杀人了！静儿，让他说完，灭声是对。乡亲们都在。哎，石进，你知道人家为什么退货吗？因为我妹妹有了你们史家的种，人家说什么都不要了，他现在连门都不敢出。今天这事儿，你要不给我个说法，我就不走了。你再胡搅蛮缠，我就不客气了。别人怕你使劲，我可不怕。你不是要打我吗？来，乡亲们看看啊，他要打人了啊！来来，打打，往这儿打，使劲使劲，打这儿。哎呀！真打人，真打人！你打怎么倒下了？起来起来。这一棍的力度我知道，你少给我装死，你要死就是真见鬼了。杀人了，杀人了，我要报官，杀人了，我要报官。大人一定要做主啊，不能让我妹妹白白被史进给玷污了。这一棍打得不轻啊。那史进下手歹毒，估计他是想把我打死。你先回去吧，我会亲往史家庄。哎，谢大人。大人，该你出手了。少爷，老太太昨天晚上走的，刘进正在给老人家传手艺呢。赵怪好的目的，老人家生前没享福，死后不能再让他亏着。有什么事就尽管到账房掷银子就好了。是。开门，快开门，开门。胡大人，谁杀了这泼皮，叫他过来，我有打赏。你想知道是谁杀了他？好，我告诉你，杀死李吉的人就是你史进。我，胡大人，我是想杀他，可那只是一时之气，我并没有下狠手。我多处打听了一番，听村上人说，你们之间有着很深的怨念，你还曾因为他妹妹的事打过他。是，可是我下手是有分寸的。所以他身上带着的伤也是你给的。胡大人，我打的人多了去了，如您所说，所有人死都可以算成是我杀的吗？话是在理，可是李吉死的时候身上只带着这一处伤。这不可能。华阴县除了你史进，还有谁能使得出这一棍？雪琪，有，去把史进的青龙棍取来。是。胡大人，这不可能。史进，这段时间先委屈你在牢房里待着。大人，你放心，那都是自己人，酒菜管饱，
好吃好睡，待我查明了真相，自会还你一个公道。来人，在，把史进带走。是是。大人，事情还没完全弄清楚，看在太公的份上。清者自清，他们不会把我怎么样的。少爷，你跟大人求个情。没做过的事就是没做过，我倒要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好，带走。胡大人，胡大人，胡大人。少爷，少爷，少爷。师父，外头可有消息？哎，庄客四散，只剩我整日奔波，可惜毫无头绪。这些忘恩负义的东西，也罢，跟那李吉不是我杀的呀。哎呀，师父知道你的为人，这种货色杀了他是脏了你的手。那会是谁杀的？很可能是有人看到你打了李吉那一棍，然后仿照着在伤口处再次重击，造成李吉的死亡。有这种可能？那赶紧把这个人查出来啊！当天在场的人那么多，短时间怎么查？那怎么办呢？当今这个世道，徒儿可知道什么最重要？徒儿，你今日落到这个地步，也不能全怪别人。这个世道，黑可以变白，白也可以变黑，但有一样东西，怎么都不会变。什么东西？影子。你以为昔日你闯下那么多祸端是如何摆平的？都是你父亲用银子为你铺成的路。不可能。徒儿，这是真的。真的？怎么会这样呢？我还以为我……现如今，只有用银子才能把你换出来。我看那胡大人，他根本不知这道啊。狐狸是块硬骨头，油盐不进。倒是那县令大人，师父可以联络到。官大压人，一定可以把你弄出来。好，师父赶紧回庄。通知账房，从今天开始，庄里所有的地契、财物都归师父使唤。师父，您还有何顾虑？师父要在这件事上再加个砝码。什么砝码？我听说，附近的山头少华山上有一群豪杰，专门打抱不平。这样，我把钱分成两份，一份用来疏通上面，另外一份留着请少华山的人帮你劫狱。他们是不会收我钱的。为什么？事已至此，我就不瞒师父了。我请师父来庄上教我功夫，就是冲着与他们打架的。特别是那个杨顺，也是个爱武成痴之人，与我有一番交情。那再好不过了，江湖中人重情义，只要你开口，他们定不会推脱。不行，如果这样，我就必须与他们落草为寇，否则难还恩情。姐儿，醒醒吧，
人都在牢里了，还谈什么恩情？落草为寇又如何？是狐狸比你烦。哎，现在最重要的是能活着出去，想要伸冤就得活着。哎，既然你不肯为难兄弟，那就让为师一个人来劫狱，到时单枪匹马与他们拼了。反正为师也老了，让徒儿枉死，师父活着也没意思。少华山，少华山，阳春兄弟，看来真只能依仗你们少华山了。好，那如何联络他们？他们认得我的笔迹，师父，你去取笔墨来。你放心，杀了李吉，史金的家产全部拿到后，我让你远走高飞，绝不追究。当然，你也可以不办，但你欧天鹏的卷宗恐怕就要留在这里。我能把你从牢里放出来，就会在关键上。史进最近接触了一帮人，行踪鬼祟，他们就是少华山的人。你还要少华山的人？史进既然拜你为师，自然都听你的。你想怎么做，自己看着办。好，就听你的。很好。事情都已经办完，我可以走了吧？你准备去哪儿？这个我还没想好。我知道一个地方，特别适合你去。什么地方？鬼门关。想走，雪琪，在，你立刻回衙门备马，把这封信放到少华山山下隘口，我要用它引蛇出洞。是。被人盯上了，那怎么办？不知道对方什么来头，功夫应该不错。我们先不要轻举妄动，你在这封假的骗过他，之后的事我来处理。
坐吧，石进。我知道这些菜都是你平时最爱吃的，我特地派人从星云酒家给你送过来的。好酒，好菜。胡大人，您这是？对于临行之人，我向来不怠慢。这是上路的饭。混蛋，狐狸！我再跟你说一次，李吉不是我杀的。哎，我知道李吉不是你杀的，我也知道杀死李吉的人是谁。但是没办法，你必须得死。你混蛋，我告诉你，我史进命大，我死不了。你死不了，好，那我来告诉你几件事情。第一，你死定了。第二，就算你少华山的兄弟真的来了，你还是死定了。至于这第三件事，我想为你介绍个人。这个人你认识，又或许你不认识。师父，没想到史太公一世行善积德，怎么会有你这么一个愚蠢的儿子？史进，我告诉你，你最敬重的师父已经带着你们家的钱跑了。不可能。史家庄史进因与李家村猎户李吉发生纠葛，恶念驱使将其殴打并杀之。身为华阴县巡检，史进知法犯法，判作死罪，明日辰时问斩。史进，你是不是奇怪，既然人不是你杀的，为什么我还要定你的罪呢？你很快就会知道了。学习在入坑时记得把天窗打开，今夜星光璀璨，也让咱们史家的少爷看看他人生最后的风景。是。勾结少华山的人必须得死。这杯酒是用来请罪的，伏案有愧，唯有替你管教好少爷。如今少爷被定了死罪，罪过在我，罪过在我呀，老爷。
少爷，我先走一步了。知道少爷你怕黑，那阴曹地府的路，我先替少爷你打好灯笼，好让少爷路上能有个伴儿。你们出不去了。你唬人的德性还是和两年前一样，一点都没变。好，原来是杨春杨兄弟啊。两年了，我终于把你给盼来了。既然你我是老相识了，何必虚张声势？今日就别妨碍我把人带走。史进，你爹一走，你倒是学坏不少，不仅自己杀了人，还勾结少华山。不多废话，史进，今天我一定会救你出去，上少华山喝酒。上。上。快救史进！好。史进，史进，别管我。史家大少爷是在求我吗？你在史家跟你的交情，我恳请大人放过他们。
球就得有个球的样子。跪下。石金，石金不要，不关你的事。石金，不要。有没有动静？不用等了，大哥他们肯定出事了，我们杀进去。哎，大哥让我们再次接应石进，二哥你不能鲁莽啊。杀出去，救大哥，杀。石进，这里已经没有你存在的必要了。为什么我知道杀死李吉的人不是你，却仍不肯放过你呢？现在可以告诉你了，我的目的从来都是少华山。混蛋！任何一个勾结少华山的人，我一个也不会放过。去死吧！小心！少华山没有你这样的高手，那天取走书信的人就是你吧？你到底是谁？这里重兵把守，戒备森严，阁下不会是想凭一己之力把史进从这儿带走吧？你说对了，我就是要把史进从这儿带走。那好，我倒是要看看，滚，能挡得住我几刀？
是谁？这天下是长官你发的权利，你不叫了解，你是忘记。事已至此，我也没什么可以瞒的了。你说的王进正是在下。80万禁兵教头，王教头不是在京城吗？我沦落至此，请被高俅所赐。恶人当道，我这般隐瞒也是迫不得已。你当日收留我母子，与我有恩，如今我母亲已安置妥当，我便可以助你一臂之力。这个王教头姓邱。啊，慢点，请恕失敬。别乱动。哎，石兄弟，流泪的滋味怎么样？原来眼泪的滋味有苦有涩。你为什么要流泪？之所以流泪，就证明你已经知道错了。是人都会犯错。董世杰犯的错代价太大，想弥补自己的错误吗？我还可以吗？欧天鹏已经死了，死了，就剩下那个叫狐狸的了。石进，你本是善良之人，从你收留我母子那一刻，我就在观察你。我行走世间，一直在寻找一个传人。本来你没有这个资格，但是现在你有了。先生可要收我为徒？只有一世，一旦学会便能上天入地，无人可挡。但要学会并非易事。
要不是两年前你拒绝与我合作绑架黄员外，我们可能还不会走到今天这个地步。就因为我们不帮你绑架勒索阻你财路，所以才要铲除我们。你错了，按照我的性子，你帮了我，你会死得更快，因为秘密知道的人多了就不是秘密了。说什么替你保守秘密，不揭露你的罪行就能换回我少华山的安宁，原来都是屁话。杨兄弟啊，杨兄弟，你总算明白了，要不是你们山寨地势险要，易守难攻，我早就带人铲平你们山寨了，又何必大费周章的利用史进来引你们下山呢？既然你已经得逞，为何还要对史兄弟赶尽杀绝？史兄弟是无辜的。他无辜？和你们少华山扯上关系的人不能有一个活着的，咱们的秘密永远只能我一个人知道。我们没有把你那些肮脏事告诉史进，他什么都不知道。哼，不知道也得死。史进家大业大，谁看着不眼红？就史太公那偶尔几个小钱也想打发我？笑话。哼，也巧，被我关着的欧天鹏能够解决问题，现在的少华山已经被我灭了，欧天鹏这个巨盗也被我杀了，他卷走的史进全部家财那就不知下落了。现在就剩下史进来完成我这个一石三鸟的计划了。有二哥看着史进，他是不会再上钩的。你不了解史进，他明天一定会来的。明天？就是明天。来人！有！放出消息，明日午时就是少华山山贼的末日。在这儿你练不成棍法，下山去吧，去做你想做的事情。师父，我战场才是最好的教场，有时候敌人才是你最好的老师。黄教头，王教头，黄教头，我该是你们下山的时候了。师父，可我棍法还没有练成。那一棍本来就应该在杀伐中才可以练成。师兄弟，我要下山去救我大哥和三弟，就算要死我们也要死在一起，这个时候怎么少得了史进？
石进无同，为师走了，你我都懂，你的仇只能你自己去报。你很像为师年轻的时候，杀伐决断，快意恩仇，这也是你我能成为师徒的原因。师父此去延安府，天下之大，有缘再见。得罪的兄弟朱老大和杨三哥都是因为我史进被抓的，我这次前去定是凶多吉少，万一我回不来，少华山不能没有头领。你那个帮手呢？我一人就足够了。我这里重兵把守，戒备森严。你想凭借一己之力把他们都带走？你说的没错，我就是要把他们从这儿带走。是先杀朱武呢，还是先杀杨春呢？哎呀，我想了一夜，既然你来了，就替我做个选择吧。
的身上又多了一条龙。这是第九条龙，也是最后一条龙。他叫鲜血，也叫仇恨。这个世道本来就是流不尽的血，报不完的仇。少废话，来吧。兄弟真不愿意我等一起上山，不要再劝我，我已决意追随师父，师父不辞而别，我还得加快脚步才能跟上。师兄弟，先生的棍法你不是都已经学会了吗？这个天下要学的不只是棍法。大哥，三弟，那我们走吧。这师兄弟，后会有期。后会有期。后会有期。今天的世界已经不是过去的世界了，少华。